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Ruby，欢迎来到心心相印理想生活相谈所的聊天室。今天这一集，我想要和大家聊聊困扰10个月之久的剧烈咳嗽快速缓和的可能方法。记得在今年农历新年假期的那阵子，我和一位从小到大的好朋友互相传讯息，祝贺新年快乐，顺便聊聊天。刚好聊到他咳嗽咳了很久，一直都好不了，这让他觉得非常困扰。尤其是之前已经看遍了中医、西医，甚至还曾经到大医院检查肺功能，检查结果也都没什么异常，但咳嗽仍然持续，而且常常在讲话之前都要先经过一阵剧烈的咳嗽，才能稍微讲出简短的句子。我忽然想起前一次我们见面时，是在去年的9月底到10月初这段时间，那时他讲话就已经能听得出来，喉咙很不舒服了，也不时会咳嗽。这时又听到他说咳嗽还没好，总觉得太不正常了。疑问之下，才发现这样剧烈咳嗽的症状大约是从去年4月就开始了，算一算，等于是已经咳了10个月了。我心想，天啊，也咳太久了吧。而且因为每次剧烈咳嗽时都需要用到全身的力气，这样感觉每天都很累，甚至会影响到日常生活。我当下真的很希望能够找到方法，帮助他尽快减轻身体的不适。像我自己也是从去年4月开始，陆续收到很多不同形式的能量攻击，让我整个人常常都很虚弱无力。因此，我总觉得他的剧烈咳嗽也可能是类似的状况。于是我提议要帮他检视一下身上是否有收到外来的攻击能量，并且可以考虑用一些能量疗愈的方式来处理。他也对此非常好奇，因此很快的就同意了。结果我发现他身上有收到能量匕首的攻击，而且其中有一部分就停留在他的后脑勺，这在脉轮中对应到的是喉轮的位置，而喉轮和表达有关。难怪他每次要讲话时都要经过一阵剧烈的咳嗽，咳完还不一定能好好说话。因此，我取得了他的同意之后，以远距的方式，很快地为他清理移除了停留在他身上的能量匕首。隔天他睡醒之后跟我说，他感觉喉咙轻松很多了，而且咳嗽只剩下很轻微的一次咳1-2声而已，跟之前相比真的差好多啊。至于剩下的轻微咳嗽，我建议他可以去看中医调一下身体，希望能帮助喉咙的不适恢复得更完全。能量匕首是一种能量攻击的形式，通常当一个人处于内在的分裂时，
会很容易透过说话时发出的声音，传递出这种带有强烈内在冲突的能量。如果这股能量很强烈，就可能形成能量匕首，进而停留在身边其他人身上的某些部位，造成对方的身体出现不明原因的疼痛或者不舒服。虽然这些能量匕首的攻击通常是无意识的，但就像《与神对话》一书中曾经提到的，所有的攻击都是求救。这代表发出能量攻击的一方，内在有许多渴望获得疗愈的部分，正在向外发出求救讯号。我们很难控制或改变别人，要如何透过言行举止来表达他们内在潜意识想传递的讯息？但我们可以在收到能量攻击时，以能量疗愈的方式来帮助缓和身体的不适。完成之后再多休息，或搭配其他医疗方面的介入，相信就能让身体加速复原咯。如果你的身体曾经出现一些不明原因的疼痛或者不适，经寻求医疗方面的协助，仍不见缓解，这时可以考虑从能量疗愈的角度来检视自己是否有受到能量攻击。有许多能量虽然肉眼看不见，但仍然实际存在，并且可能因为其带有的振动频率具有破坏性能量，而进一步影响我们的身体，会透过一些不适症状呈现出来。如果有需要相关协助，可参考能量疗愈系列的 2B 能量匕首服务说明，并填写预约表单。本服务可远距进行，欢迎多加了解运用哦。能量疗愈系列 2B 能量匕首的服务说明与预约表单连结都放在资讯栏里，欢迎参考哦。希望你喜欢今天这一集的分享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喽。